内眼花刺激非客观言论，请贵道人士斟酌观看哦。大家好，我是玛丽。大家喜欢渡边直美吗？渡边以动感、活力又充满自信的表演态度走红，他在家人、朋友、同学面前总能展现他不凡的搞笑才华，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他在国三时便立下志业要成为谐星，高中便加入吉本综合艺能学院接受培训课程，朝着目标努力着。身为台日混血的他，日文不算精通，在综艺节目中常有需要猜谜的环节，总是让他很挫折。身为谐星也时常需要搭话，所以语言表达能力会是很大的障碍。早期的他时常为了自己的定位而苦恼着，所幸身边的前辈都很照顾他，给他许多建议与鼓励，告诉他即便日文不好也没关系，要善用自己其他优点，并磨练自己的长处，不断的精进自己，达成卓越。受到激励的渡边毅然决然决定向公司请了三个月的假，只身前往纽约学习表演指导，开拓眼界，也让他看见不一样的自己。我们就来看看渡边直美早期及爆红的作品吧。2008年以模仿碧昂斯而知名度大开，并在富士电视台的综艺节目《笑笑又何妨》中有固定演出的机会。这段表演被国外网友誉为亚洲碧昂斯呢。碧昂斯本人只是见证过渡边的表演的，除此之外他还模仿过炫山、宇多田光、滨崎步、新田来未等。新田来未的尾音学得超像的。渡边也有和新田一起表演过呢，这气势完全不会输啊。2011年起成为富士电视台综艺节目的固定班底，以《白鸟美丽物语》的短剧走红，饰演风靡万千男性的魅力女孩白鸟美丽，每集都有不同的男性饰演迷恋着白鸟的角色。剧中会安排另一位面貌姣好的女星作为对比，但是这是会被全体男性唾弃的角色哦。如小猪惠介、冈田准一、佐藤健等人都有演出哦。最经典的就是伊藤英明这一集啊，伊藤健可以完全不笑场，而且很入戏。渡边本人表示，这些演出虽然有剧本，不过男演员只能知道剧情大致上的发展，实际拍摄时有许多即兴发挥的桥段，都会让对方不知所措的笑场，能看到男演员们最真实的反应。白鳥さんが世界で一番好きなんだ。用身体抖针就忍不住了。2017年主演了《最强的妈妈堪奈》，讲述了超级主妇堪奈在面对家庭与职场上的各种困难，快乐积极的面对，坚强的生活着。除了影视作品以外，渡边在2014年自创时尚品牌，带领着女孩走向大胆而时髦的穿衣风格，引领潮流。对身材不是满意的女孩们，更不应该用灰暗的颜色困住自己，而要用缤纷的花色打扮自我，活着璀璨耀眼。这就是被誉为带给日本女孩勇气的新女性渡边直美。让我们期待 Naomi 接下来更多精彩的演出哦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，希望各位会喜欢，我们下次见。